Hello 啊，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家养热带鱼。昨天不是跟大家分享了一个开缸视频吗？其实吧，那个开缸真的是简单到不能再简单，就是裸缸加水妖精加气泵就可以养好孔雀鱼。当然了，这个具体是否要用加热棒呢，咱们就只能根据大家当地的气候来决定了。昨天那个视频发了以后啊，就有很多朋友私信问我这个气泵怎么选择，我就跟大家说，我说我不用小气泵啊，我使的是那个海力的超大气泵，相当于一个气泵带20多个缸那种，所以说我没有怎么用过小气泵。但是这会儿我突然想到，头2天这个极印厂家给我赞助了个气泵，这个好像是他们最新出的一款吧。好，今天给它拆开，然后呢来给大家展示一下，算是给厂家交差了。说实话啊，这个气泵我觉得首先它挺好看的，当然了，光好看呢肯定没有用，咱们还是得看一下它的实际效果如何。咱们呀给它都拿出来，这个送的东西还挺多，有2个气石，不过我觉得这一点好像每一个卖气泵的厂家都会送。然后这个止逆阀也是气泵必不可少的，再有呢就是气泵必备的这个橡皮管。好了，这个无关紧要且花里胡哨的东西咱们就介绍这么多。大家呢对于气泵来说肯定是在乎它的价格、气量以及是否有噪音。咱们呀现在就把这个气泵给放进我这个1.2米的七彩缸里试一下。我这个鱼缸的尺寸呀是1.2米乘50乘50，然后呢我这个气泵的瓦数是4瓦。大家看啊，现在是这个气泵气量最小的状态。显然呢，这个最小状态它并不能完美的带动2个气头。来，咱们看最小状态呢，也就这样。然后啊，咱们逐渐给它调大。现在呢，就是给它调到最大的状态。怎么说呢？我感觉啊，它这个气泵的气量没有那么澎湃，但是有一说一，它这个噪音是真的小。朋友们，咱们仔细听一下，刨除这个水声，基本听不到什么气泵的震动声。价格上呢，感觉可能比同级别的气泵要贵那么一丢丢。所以说呢，如果您这个不担心这个气泵噪音，只关注它的气量猛不猛，那么这个应该不是您的最好选择。但是呢，如果有朋友特别害怕这个气泵吵人，那咱就可以考虑一下这一款了。这个型号呢是极印的 IED， 不错。而且给我赞助的厂家他们说，极印不管做什么东西都要做的特别好看，而且好看的同时啊，也要保证实用，我觉得还不错哟。这个呀，算是我比较推荐朋友们去用的一个水族产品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终于交完差了，那么下一步咱们就开始喂鱼吧。就像这一缸血红大 C 的小亚成啊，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这个呀，就是一条大 C 母生的一窝鱼，它里边完美的涵盖了短公、长公、短母、长母。这不是一直有好多朋友分不清大 C 和长公吗？这个缸里就正好有大 C 和长公。明天呀，我好好的给他们拍个特写。今天呢，因为时间比较紧，所以说呢，就先给大家拍一个整体吧。咱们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啊，这里边的公鱼它也是分品相的，有的公鱼呢上的色比较全，有的公鱼啊它上色就不太满。当然了，可能因为啊它还是处于亚成阶段，可能因为这个抢食多少啊，导致这个生长快慢，长得快的它就先发色了，长得慢的呢它就后发色。所以说一般呀，血红这个东西就是全红白紫啊，基本上都得3到4个月才能到底看出来这鱼是不是好东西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对这个大 C 和长公到底怎么区分还不太清楚的朋友，大家呢可以点个关注，我明天就会更新相应的视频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本期视频呢就到这里了，咱们下期再见。